嗨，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来谈谈个四样东西。在你还没有买房子之前，你先要问自己的那个问题。OK， 第一样呢，就是你有没有一笔资金在手？就是讲有没有一笔现金在手？那你到底有1%呢？还是有5%呢？还是有10%呢？还是有超过10%的钱在手呢？因为如果你手上没有很多现金的话，那么样呢，可能你就只适合买这个 new project， OK， 就是可以买开发商的物质。因为我们众所周知呢，你买开发商的物质呢，其实你是不需要拿很多钱出来的，有时候呢，分分钟，可能你连一点钱也不用拿出来。可能你就是给了那个 booking fees， booking fees 其实有时候也是拿回的，所以呢，不过那个 booking fees 你要有钱给啦，所以那个 booking fees 他说可能1000块啊，现在有时候可能500块，我知道我听说有一些甚至100块你就可以做 booking 了，所以到底你有没有这笔现金在手呢？所以你要先自行衡量，你有在手的那笔存款啦。那么第二样呢？第二样呢，就是你几时要搬进去住？这个你要很清楚啊，因为如果你说我其实今年年尾我要结婚啊，然后我就要搬进去住啊，那么距离今年年尾其实还有5个月的时间，所以你说我只有5个月的时间，那你要找什么样的房地产呢？这样可能二手会比较适合吧，又或者是如果是发展商的物质，就是他已经建好了，或者是可能他在未来3个月里面他要交所需要的啊，这样你就可以考虑。因为就算他说我6个月里面我会交锁匙，那么样可能这个也不大适合啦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这个疫情的情况，有时候他们可能那个工作程度可能会延迟啊。OK， 又或者是你要装修那些可能你也是要也是会被延迟，所以分分钟你说他6个月的时候，可能当你拿到锁匙的时候已经是8个月后的事了。所以呢，你就要知道很清楚的知道你几时要搬进去住。OK， 这是一点啊。第三点呢？第三点就是你的工钱有没有3500 net， 就是净收入有没有3500。这个净收入呢，其实呢，它是你如果不知道你净收入是多少，那么你就拿你的 gross salary， 就是你的你公司 offer 给你多少钱，然后减一个15%啊，那么你就可以大概知道你的净收入是多少。因为这个15%呢，是包含了你的EBF 你的收入然后你的什么 PCB 类似这样的东西。OK， 减到完这些东西过后呢，到底净收入你有没有3500呢？为什么要3500？我知道，可能你说，可能有一些我不需要3000块就可以或者是少过3000块都 OK 啊。我知道，可是如果你是要有比较多选择的话啦，3500是一个比较合理、比较 OK 的那个数字来的。好了，最后一个，这个呢就是跟钱没有关系的，可是呢跟你的年龄有关系。OK， 所以这个呢，你有没有至少25到26岁？你没有听错，你要有没有大概25到26岁？因为银行呢，对他们来说，25到26岁，这个人呢，他已经出社会打工一段时间了，就是他可能有一些社会经验，也会有一些存款，那么比较稳定了。那么呢，银行他就觉得，这个人 OK， 他应该是，我借钱给他，他应该也是会比较准时还那种，就好像你去买那个车险。Motor insurance 车险其实如果你是少过26岁的话，其实他会加你保费的，他们叫 loading， 他会有个10%，他会有个10%的 loading 的这个呢，就是因为跟那个他们觉得26岁的人还没有太成熟，所以呢，他们就觉得 OK， 我要给你这个保费加一点点类似这样的东西。所以银行呢，他也是会用你的年龄来做一个衡量。好啦，以上就是4个你要问你自己的问题。那么这个4个问题呢，你有没有全部都 OK 呢？如果你全部都 OK， 你就可以开始选择你想要的房地产了。拜拜。